我是一个热情的肥宅，肥宅，感情路上从未失败，失败。我的偶像看着远距离恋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又回来了。那么这一期的 UX 开箱啊，我们做一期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做一期这个 Liberaton。北欧大厂小鸟音箱的开箱。那么我自己呢，其实也是这个牌子的一个非常忠实的一个 fans 啊。这个耳机是特别好，我推荐你们，对吧 ？Track 加叫。我的大宝贝，来直接来开箱啊！我的刀。哎，给个香皂啊！不好意思，这是我们的插头。简单介绍一下这个品牌啊，这个品牌的中文名字叫小鸟音响，那么就是因为它的 logo 是一只小鸟，那么它的英文名字其实叫 Liberate 跟 Tone，Liberate 是自由的意思 ，Tone 是声音，那么其实它就是寓意自由的声音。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。这款音箱的外观可以说是直筒非常简单的一个设计，除了这个电源开关之外，还有电源线和电源线的指示灯，那么以及音频线，还有 USB。外壳跟这个纤维保护套的拼接的地方是非常亮点的一个设计。那么可以看到，这也是这款音箱得名的原因嘛 ，Zip 就是拉链的一个意思。虽然是一款家用的音箱，但是其实它又可以用便携来形容，因为它的重量只有1.5千克。那么同时它其实是一款自带电池的音箱，充电3个小时可以续航连续播放12个小时的音乐，而且它其实有一个提带的一个设计，那么非常适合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，我曾经拥有着的一切。这次 Zip 2配备了一个1.5英寸的高音单元，一个4英寸的低音单元，以及2个4英寸的被动辐射体，高音甜，中音准，低音沉。总之一句话就是通透。来，过来听听。是谁在敲打我窗？是谁在撩动琴弦？Are you okay? Hello. 那么当音响打开的时候呢，这个小鸟的标志呢，旁边会有一圈淡淡的光环。当我长按这个音箱的小鸟标志的时候呢，它会出现这个2级的菜单。首先是这个语音开关的语音控制的开关还有这个连接，那么环境、声场校准、喜爱频道、多设备的串联，以及还有系统升级。按照这个小鸟，然后点下面这个音箱，开始环境校准，它就会做一个环境校准了。现在开始，请保持周围环境安静，以便准确检测。环境检测正在进行中，请稍后。好了，环境校准已完成。就非常的方便。它的开关机的声音也非常的好听，我们再听一下关机。哇！那比如说像这个多设备的串联的话，它可以最多支持10台设备在同一个声场之下做一个连接。那么当然我们工作室比较穷，所以就只能买得起1台。那么在播放音乐的部分呢，也是跟这个苹果的 AirPods 的操控非常的像啊。我单击点按的时候，它就开始播放音乐了。然后我再点一下，那么它就暂停了。那么在每一个操作的时候，它都会有一个提示音。当我在播放的模式之下，想要去切换下一首的时候呢，我就去双击它，然后就直接播放到下一首。然后我想回之前的一首的话，就是按3下就可以回到之前播放的那一首歌了。当我比如说在播放音乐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突然有电话或者怎么样，那么我只需要全部捂住，它的声音就完全变小了。然后我再拿开，它的声音又回到了。调节音量的时候啊，我不需要按任何的键，我只需要把我的手放在这个上面的边缘滑动就可以了。我顺时针的时候它是声音变大，逆时针的时候声音变小，有没有一种打碟的感觉？摩擦摩擦，照在光滑的地上摩擦。这是一台这个支持 WiFi 的音箱。那么我现在这台手机是通过 WiFi 去连接的。那么首先我正常可以去，比如说播放音乐啊。但是呢，比如说我突然发现在另外一台设备上它有很好听的歌，那么我这时候可以直接来做切换，然后就可以切换到这台设备上，然后播放这首歌。
Libretone 自己的一个 APP， 这个里头的这个小圆环往红色的地方拉，它的声音就会变得非常的激昂，非常的热烈，节奏很快。那么如果要是把它往蓝色的地方拉的话，它就会非常的 blues 的这种感觉。好，那么说完了音质的部分啊，我们再来说一说智能的部分。我们把这个音箱倒过来啊，注意看一些接缝的位置，有6个非常小的开孔，全向的6麦克风，可以在家里头的任何角度想要去唤醒它，都变得非常的容易。好，现在站到这个位置啊，小鸟。我们先让手机再播放音乐，然后我们再来试试手机的。Hey Siri，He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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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iri。小鸟音箱在国外的合作的语音助手是 Alexa， 在国内的话，小鸟音箱找到的合作伙伴是腾讯的叫叮当 AI 助手。我们也可以简单测试一下。小鸟，明天要带伞吗？南京市明天没有雨，不用带伞。两情若是长久时，又岂在朝朝暮暮？英文怎么说 ？If the two feelings are long, how can they be in the twilight of the day？ 放首悲伤的歌。听懂每句歌词才是最心痛的事。换首浪漫的歌。音乐就是你们的2人世界，来听听林俊杰 G.E.M 邓紫棋的手心的蔷薇。学猪叫。那我给你学猪的声音吧。我们一起学猫叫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学不来。播放难忘今宵。一起来听李谷一的难忘今宵吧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本次的开箱到这里已经接近尾声。当然言归正传，我们说一下正常的总结。那么这款音箱 Zip 2，它的售价是2398，那么比它小一款的 Zip Mini 2，售价是1698。如果您对外观和音质有很高的要求，同时喜欢揣着音箱到处放飞自我，又对不那么有用的语音助手很感兴趣的话，那么我觉得这是一款非常适合您的产品。那么到这里也就差不多了。中国中央电视台，我们的开箱到这里已经圆满结束。感谢现场的摄像小哥，感谢镜头后面的观众老铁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